现在体育馆跳，体育馆不没有开门吗？没下雨在隔壁跳，这个下雨了，他们来了，我没地方，我在这跳一跳。这个出入口人多不多啊？出来的？还好，这个也不多。因为疫情，大家一是关时间太长了，心里有点抑郁，是吧？然后再就是大家都长肉了，都想美嘛。还有就是积极锻炼嘛，抗击病毒，对不对？